爸爸，今天呢是我们相恋的520天，也祝你之后的日子里天天开心。拜，张明恩。给。谢谢宝宝。不谢。吸一口。那我也喝一瓶。谢谢。哎，你好。你好，你好。哇，这饭桶。哇，我真的太饿了，我像个饿死鬼每天。但我不能吃太多。为什么？减肥啊。减肥？你不用减肥，我增肥就会显得你瘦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！真会说话哈。这是我们的任务卡吗？你读吧。这是一份来自网友宝宝问卷，请如实回答。这玩火，一问就出事。要问你啊，来第一。希望你没有出去过吗？做过什么事情？出去就是大家一起吃火锅，大树请我们吃饭，然后每次都是大树请客，然后你永远不掏钱。我觉得金牛座真抠。我什么时候不掏钱？就是没有掏钱。哪有人请客，刚坐进去他就把单买了的。你咋知道大家不加东西呢？就是这说的对。我每次都会出去上个厕所，上厕所就问结没结账，但是有人结过了。那你看你还是不够主动呀，如果你真的很想结这个账，还有一次。俩人。你说请我吃火锅，对，我想起来最后是我自己买的单。对啊，哇，在到那儿点完单，完就出去把单买了。谈钱伤感情。说明我会做。你并不会做，哪有这样做的。以后记住，男生千万别让女生吃饭买单，那这都容易翻小车，能翻出来。记住。好，下一个。私下在剧组有给彼此互送过礼物没有？没有。你送给过我一双鞋。就那个时候那双粉鞋，粉色的 AJ。就是当时我特别想买这双鞋，不是，也不是，我就问张老师，张老师是一个特别喜欢玩鞋的人，让他给我推荐鞋，结果他给我推荐一堆，我从里面选了一个，然后我就买，没买到，张老师这个时候就不抠了，很大方的送了我一双。这个时候怎么抠了呢？因为这个时候你肯定已经对我有好感了。你那个时候对我没有好感吗？有，是不是？出于礼貌，也不可能让你掏钱。又谈钱？你老送别的女孩的东西吗？会问会问，这关键没送过。真的吗？嗯。